想要区分一条新鲜鲅鱼，也不是一件很难的事情。只要我一直活着，就一直新鲜。新鲜鲅鱼身上会泛出五彩斑斓的金属光泽，鱼眼也是发黑透亮。我这一身盔甲可是隔壁村王铁匠打造的，质量杠杠的。鲅鱼的性格十分凶悍。你瞅啥？没事，大哥，我就看看。你又瞅啥？大哥，我看你今天真帅气，我看你挺顺眼，当我的午餐吧。由于鲅鱼有流线的身体、极高的游速、锋利的牙齿，像猎豹一样追杀猎物，所以它乃海中鲅鱼，谁敢与我一战？鲅鱼分布广泛，地方特色十分明显。在青岛，女婿送给岳父的第一份礼物就是2条鲅鱼。这个习俗也来源于一个传说。很久以前，老人将女儿许配给他收养的孤儿小五。某天，老人突然病倒，垂危之时想吃鲜鱼，小五冒险出海。老人听后说：“难为小五了，罢了罢了。”话没说完就去世了。就在此时，小五拿了一条大鲜鱼跑了回来，可老人已经去世。从此，小五夫妻每年都要在老人坟前供上这种初春刚捕到的大鱼，并为这种鱼起名为鲅鱼。春季送几条鲜活的鲅鱼给岳父岳母，也是文化意蕴的古老传统，表达的是晚辈对长辈的感恩和孝顺。所以，今天你买鲅鱼了吗？吃货就爱浪里个菜。